你别看她现在就大咧咧的一个大美女，是不是？那时候，所以就跟小猫似的，蔫的要命，就站在路边，停车了，打开车门，走过去了，把她抱在怀里，我跟她说：“不要害怕，你的白马王子来了。”诸位同学啊，我是可风同学的初中、高中的同桌的你。我到现在啊，我还记得我们当初第一次见面时候的情景。那会儿呢，是开学典礼那一天，我起晚了，哎呀，我着急麻慌的，我赶到学校，老师就把我安排了可风同学的身边。我不是起晚了吗？我没吃早饭呢。这时候肚子呀就叽里咕噜的叫唤，弄得很尴尬。就在这时候，我身边的这位女同学悄悄地给我递了一颗煮熟的鸡蛋，我那叫一个感动啊！我看着这鸡蛋，我看着她，我伸手要接的时候，她跟我说话了。你知道她说什么吗？你怎么没系红领巾呢？我记在本上，我可告老师。这就是我们的第一次谈话。哎呀，随着往后的日子越来越长，我们经历了初中、高中6年的时光。可那会儿我们哪懂得表达自己的情感？我还记得上几何课的时候，老师讲过，说这个世界上2点之间直线距离最短。哎呀，我就鼓足勇气，我想说，可是我不敢。直到高3最后学期，我鼓足勇气，我终于想跟他说的时候，可是我父亲把我送出国去留学了。我今天我还带了个礼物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这里面都是一些记录着我和他之间点点滴滴的情感的小物件。大家看到这是干瘪的玫瑰，这支玫瑰啊，是我第一次知道情人节意味着什么，男生该给女生送什么的时候，我买了一支玫瑰。可是我没敢送啊，本人是学理科的，所以我后来我就用液态氮把它处理了一下，以至于它现在就是这个样子啊。我今天带来了，还有这个小靴子。我为什么要送他这个礼物呢？实际上它是一个手电筒，因为可风同学呀胆子小，特别怕黑，我多想成为像这样的小靴子的手电筒，陪着他，陪他一步一步的走下去。可是我又是没敢，以至于我保留到今天。总之，我今天带了很多，我今天全带来了。可风同学，你结婚了，你为什么不邀请我？不邀请我也就罢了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一声？你是多么伤害我呀！你坐下，坐下。你不邀请我也就算了，你连通知都不通知我。还有你，虽然你娶了她，
但是你要是对他不好，要让我知道，我会用一切的方法、一切的手段、一切的智慧、一切的能量，我跟你死磕到底。但是，在现如今这个爱情如此廉价、离婚率如此之高的时代，我还是要由衷的祝贺二位，祝福二位幸福下去，幸福永远。谢谢。同学，我实在是太佩服你了，我特别能理解你对可风同学的这份感情。我高中的时候跟你一模一样，我们真的是有同样的经历。同学，我太喜欢你了，我太喜欢你了！哇！哎呀，我太喜欢你了！在一起！哎，这样吧，反正我同桌也没来，跟我一块儿呗。行，我让给你了哈。我来说两句啊。杨大伟，坐下。你的同桌又没来。我的同桌叫姬乐晨。姬乐晨呢，她是一个非常非常率真的女生。可是，她现在已经不在这个世界上了。我记得在刚上大学的时候啊，我觉得她就是我的吹门 girl。我以为我喜欢她，可是到了后来，我发现我其实并不了解她。我记得那是刚入学不久的晚上，她约我去酒吧喝酒。她借着酒意，她告诉我，她其实生活在一个非常非常压抑的家庭当中，被家里的各种条条框框限制得喘不过气。所以，他爱上了摇滚，也爱上了一个叫高飞的人。但是，他在这种家庭里面无法自由地爱他所爱。在那个晚上，他在酒吧里对我唱了整整一夜的歌，并且还吻了我。也是从那天起，才让我感觉到以前在我眼中看起来如此单纯乖巧的女同学，她的内心是如此的狂野不羁。刚才我说的这些呢，不禁联想到我现在在工作生活当中遇到的各种压力。